经上告诉我们，世间王、世间自在王出现的时候，那个时候的人寿命42劫，寿命长啊，福报大了，所以佛住世的时间也长，讲经说法的时间也长啊。跟我们这里也对比，我们差距很大。释迦牟尼佛出现这个时代，人寿平均100岁。那这个时间是减劫，每隔100年减少1岁。啊，释迦佛距离我们3000年，减30岁，所以现在这个世间人平均寿命70岁。但是释迦牟尼佛的法运还有9000年，这个9000年有起也有下啊，有上有下。完全在教学。如果事先出现好的领导人，提倡圣贤教育，这个国运就往上提升。那如果不懂得教育，那像现在把财经济看作第一，这个社会就往下降啊，动乱就多啊，带给世间来的是灾害，是动乱。啊，这个是古圣先贤、诸佛菩萨给我们提示的，让我们要认识清楚。啊，我们生在这个时代，应该如何适应这个时代，在这个时代里面成就自己的道义。啊，你看，不妨碍我们修行，不妨碍我们求愿往生啊，生极乐世界，那就是遍法界虚空界第一美好的学习环境、生活环境啊。我们能遇到，不能舍弃，一定要成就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